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由21互联远程教育网推出的 Photoshop 讲座。本节课呢，我们给大家讲一个修改照片效果的方法。这个效果方法呢非常简单。首先，大家先跟我打开一张图片，在这里我打开一张花的图片，这个花是天堂鸟花。我们如何就是给这张图片添加那个艺术效果呢？首先，大家跟着我一起，解锁给它。解锁以后，在它的上面新建一个图层，点击这里新建一个图层。新建图层后，大家要注意，在这里我们把前景色设置成灰色，把前景色设置成灰色。具体的，如果就是你要是设不好数值的话，可以看我这里，这里有我设的这个数值的，就是代号7亿，然后你可以就是在这里修改成这个，然后点击确定，然后我们摁住 Alt 加 Delete 填充，填充完之后，在新建就是在图层一中，它就变成了一个灰色的图层。接下来呢，大家要跟着我一起找到就是历史艺术画笔就是工具。历史艺术画笔工具在哪儿呢？就在历史记录画笔工具中，大家摁下去，摁下去以后会弹出这么个。下面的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这节课要用的工具，大家给它点上。点上之后，大家跟我注意，这里我们把就是它的笔划调小点儿，然后你可以自由的在这里选择画笔，有很多种类。这里你可以自己去试。然后值得注意的是，大家把区域给改大，给它放大10倍，改成500像素的区域。在这里大家要注意。然后现在我们干什么呢？我们把鼠标在这上点住随意的画。就在灰色图层中啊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在灰色的图层中随意的画。你多画的话，它灰色就变得少了，你也可以就是把灰色保留。当然，我这里就是给它全抹掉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就是这种情况，是不是比刚才就是跟刚才图有些不一样了呢？我给它眼睛关掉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原图，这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图。但是这个图好像就是没多大改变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给它复制图层 ，Ctrl 加勾 ，Ctrl 加勾复制图层。然后在这里我把图层1副本的就是模式给改一下，改成强光。然后在这里吧，大家可以试一下，还有其他的效果，大家可以试一下，这多种多样的效果。这些大家都可以试一下，选择强光，然后我把不透明度调一下，随便调一下就可以了，调到50%，这样就是我这个艺术照的效果就出来了，这回这个花它就变样了。当然，我这个就是可能不太明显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给大家重复一遍。在这里，我把画笔工具调高，调到20、19、20，调到20，大家看一下，这回像素还是500区域还是500像素。然后呢，这里是新建一个图层 ，Alt 加 Delete 填充，然后用20画笔的工具去画，大家看一下，这回出现的这些。是不是比刚才的那个要大很多？就是这些小条，然后我这么画完，我把灰色的区域全部都抹去，全部都抹去，全部的都抹掉。
这回大家看一下，效果明显多了吧？就是像虚影一样，你可以就是经过不同的就是来回画，然后它的纹理也不一样。而在这里复制 Ctrl 加勾，复制图层1，给它改成强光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不是就有一种艺术化的效果了？就是跟我们普通的照片就有所区别了。然后我们把底下这个就是小眼睛先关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原图，然后添上这个以后，有一点艺术的效果，艺术气息了。再把这个一添上，有一种混乱的气息了，就像那些画家一样，就是拿笔勾勒出一些抽象画、立体画一些，就是类似于那种类。在这里吧，大家可以随意的就是调节它的透明度，然后还有它的这些就是模式，大家可以自由的换一下，换成柔光呢，它变浅了；还有差值，变黑了。还可以排除，这像是就是像照片底板一样那种。大家可以随意的去调节这些是就是招式是死的，人的脑子是活的嘛。在这里大家要注意，这样有一些艺术的感觉了，跟我们原图就有所区别了。大家看，更加亮了，用上这个更加乱了，就像是就是拿画笔蘸一下色儿，画一下，蘸一下色儿画一下一样，就有那种艺术效果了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历史记录艺术画笔工具。这里大家要注意，就是这个差值要调大一些，还有这个画笔，你也可以选用其他就是特殊型号的画笔，这随你自己了。本节课就讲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收听由21互联远程教育网推出的 Photoshop 讲座。